大家好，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斯坦福和伯克利的不同。作为伯克利本科毕业的学生，我尽量做到公正客观。首先，斯坦福难进易出，伯克利易进难出。斯坦福恐怕是现在全美国最难进的学校了，比哈佛都难，因为它有棕榈树，它有非常好的气候。又是在硅谷的中心，那么东部有钱人，特别是有老钱的那些有权有势的人，他们的孩子可能想来到斯坦福，过一种像度假式的生活，离海滩也很近。很多同学他们都是穿着轮滑鞋就去上学了，是一种 California Dreaming 的感觉，像哈佛非常的冷。没有这种度假的感觉。加州本地的孩子，那更是享受到了加州的美好，不愿意离开，觉得全世界人都来，就更想上斯坦福了。比如说谷爱凌，她是从小在旧金山长大的，那梦想就是进斯坦福。但是呢，斯坦福是比较溢出的，学生呢，因为家里都是比较有实力的，所以呢，他的竞争不像 Berkeley 那么激烈。Berkeley 呢，因为是公立学校。对州内的人来说相对便宜，他们都是非常能学习的学霸型。在这里呢，念书真的很累，我自己念书也觉得非常的累，基本上晚上都是2点才能睡觉。